为什么还要回来？有意思，竟是他血里那一丝甜爱。你是来杀我的吗？不。 我是来听你告诉我，做这些事情的原因。当初你信誓旦旦跟我说你不会成为魔神，我深信不疑。可是现在为什么变成了这样？告诉我！因为我恨你。 500年前，我娶你做我的妻子，愿意将这天下都与你分享。可你却在大婚之日背叛了我，想要害我性命。后来，我在幽冥川中寻了你整整500年，日复一日被侵蚀得体无完肤，痛彻百骸。而你呢？你却在长泽山天池水中。 做你的仙子，不问世事。最后，你只轻飘飘地说了一句：“你欺我、瞒我、伤我、杀我，都是为了天下苍生。”你以为我就可以原谅你了？ 你觉得这样公平吗？你不是说你想要逆转宿命，想要阻止魔神毁灭3界吗？看看眼前这一切，这些都是你的报应，也是叶希雾的报应。你曾经说过，我生来就是魔神，在我心中，恨总是要比爱来的深的。 李苏苏，不要再自作聪明了。杀了他，杀了他，你就能切断这该死的宿命。
她是地冕和初皇的女儿，一个蠢妇和一个叛徒生出来的女儿，能真心对你好吗？澹台烬，他用过去镜来到你的身边，就是为了杀你。他来这里，是想要救我的。你已是魔神，何用人救？杀了他，杀了他，你便不会再感受到任何痛苦。杀了他，动手啊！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杀了他，杀了他！他都快死了，可你却还被吾困在这里，什么也做不了。澹台烬，自你出生至今，只要和你有关的人，都会变得不幸。他们都叫什么名字来着？吾有些记不清了。那个生你的夷越族女人，那个恨你入骨的父亲，伺候你的贱婢们，还有你那个朋友。当然了，还有那个教你那些无聊道理的白头发老头。吾觉得他是最有意思的。你知道他有意思在何处吗？吾觉得他那头驴最有意思，很想讨来骑一骑。他们都是蝼蚁，蝼蚁怎配与吾比肩？怎配令你高看一眼？他们的厄运都是注定的。这个世界从来都不曾真心爱过你，只有苦厄才是你永恒的归宿。来吧，澹台烬，到吾这里来，你便可以统治一切。苏苏，你再等我一会儿。
那么，我只能亲自动手了。你就是，这是你唯一的归宿。魔神是不是又变强了？是的吧？这威压，我已经挂撞诺气了。看来他快成为魔神了。来自声音的心跳，在漫长夜里冲破煎熬，挣破黑暗，拥抱腐朽。逆着所有星辰的辉光，怎么会这样？奋起一切去刺破阻挡。现在到我了。不可能，他们可是吾的心脏、吾的骨头和吾的眼睛，他们为何不听吾的召唤？经历了人神魔的3世，而你只固步自封在过去的夜莺里。这世间永远都只有一个魔神。现在，我才是魔神。看太近，你变成我，我变成你，结果都是一样的。你是唯一的魔神了。
唯有真神能够消灭魔神，而真神，我的结发之妻是上神初皇，凤凰族最后一个神。凤凰族天生适合修行无情道，那是成为神的捷径。苏苏，无情道。原来是这样，原来这才是唯一的出路。昭告四周，3日后，吾将迎娶长泽山最为纯洁无瑕的玉灵仙子为妻。告诉仙门各派，他们若想前来道贺，吾将打开魔域大门，让他们进来。恭喜魔神，贺喜魔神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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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喜魔神！魔神要强娶小师妹，分明是在羞辱我衡阳宗，羞辱仙门。不过，届时魔域之门大开，我们刚好可以利用魔神的猖狂，联合众派之力将他诛杀。对，咱们不能看着玉灵仙子被如此欺辱。公园掌门，我们逍遥宗将全力支持你统合仙门各派。是啊，掌门师兄，仙门长老已尽数被害，唯有师兄能再将仙门一统。我们没有时间再犹豫下去了。如若错过了这次深入荒原诛魔的机会，以后就更没有转圜的可能了。距离谭太监强娶小师妹之妻，仅有3日。以我现在的力量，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继我，徐掌门临终前，希望你能够替他完成未竟之事，替仙门诛杀那魔胎，不要再让他伤害更多的人。师傅，这就是风妖崖。衡阳宗创派以来，师祖们便在此处布下阵法，效仿荒渊，封印炼化妖物。师傅，若是以彼之道还治其身，以此力量对抗邪恶，是否可行啊？妖魔之力毁人心智，切不可沾染。哪怕借此力量本意是对抗邪恶，可是走火入魔之后，会变得敌我不分。这样的话，反倒会被魔系蛊惑，成为妖魔的傀儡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谭太监，我与你不共戴天，就算死也要拉你一同坠入无间。
一切都已经安排妥当了。别再挣扎了。你在什么地方？吾已是魔神，自然是无处不在。恭喜你啊，李素素！明日，你将乘着这辆龙车，成为魔神的妻子。魔神的妻子？是啊，500年前，我们就已经成过2次亲了。般若浮生里，明夜也娶过桑九。不过这次不一样，这一次，娶你的是真正的魔神。与你这背信弃义的妖魔成亲，是我永生永世的耻辱！我宁愿现在就死！吾已是魔神，李素素，只要你的元神不灭，吾便会与你一直纠缠下去。李素素，我劝你还是省省力气。也罢，大婚在即，从今往后，你将再也没有你的自由。在此之前，你可还有什么想要去的地方？让吾想一想。是不是这里？你为何带我来漠河？没什么，心念电转，便到这里来了。陪我坐会儿吧。你还记得桑九跟明夜吗？吾这几日常常在想，神魔大战恢宏无比，相较之下，他们2人曾经相爱这件事，何其渺小。若是没有般若浮生，后世恐怕无人会记得这段被遗忘的记忆。那样痛彻骨髓的情感，如此轻易就被淹没在岁月之中。可见，情之一字，何其单薄，何其可笑。但是，我跟明夜不同，我将登临绝顶，你必须陪在我身边。别忘自己脸上贴金了。明夜是堂堂正正的上清神域战神，他虽曾有负桑九，但他消弭了上古魔神，无愧于天地，也无愧于苍生。与他相比，你贪得无厌，视他人性命为蝼蚁。你这样的人，根本不配评价他们的感情。
事到如今，吾再带你看一样东西。这里面是圣都的夜府。不错，500年了。如今圣都的旧址中早已没有这样一座宅邸了。你可以把它当作是吾的般若浮生，是吾创造出来的结界，是一个不存在的地方。澹台烬，如果你没有了丝毫留恋，下定决心要做你的魔神，你为何还要？吾只是觉得有趣罢了。你看，这漠河之水川流不息，好像一直在变化，又好像从未变过。我在想，当爱已消亡，恨已消亡，肉身消亡的那一天，要如何证明这些爱恨是真的存在过？我们之间的故事，将来也会为人知晓吗？你已是天下无匹的魔神，又何惧消亡？吾自然不惧。吾只是好奇，若是有旁人成为了浮生中的你我，他们会是什么样的感觉？对于500年前的叶惜雾和澹台烬来说，魔神和李苏苏已然成了旁人。是吗？似乎也有道理。来吧，随吾一同去看看。小姐，你在这儿啊？叫我好找。春桃，小姐，这大冷天的，你穿的这样薄，要是被祖母知道了，定是要骂我的。这暖和给你暖暖手。二妹，大哥，你做什么去啊？嘘，这不约了崔13他们去打猎吗？嘿，若爹问起来，就说我去雪里了啊。这节气兔子毛最软和了，到时候给你和祖母做个皮子手头，可暖和了。你去吧，千万小心。知道了。爹爹，青羽，好想法。那当然，你小子还嫩着呢，等你在战场上也能独当一面。姐，楠楠，爹爹，哎呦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祖母她，祖母都等了你多久了？所有人劝都没有用啊！你不回来，他就不吃饭。你知道饭菜都扔了多少遍了吗？你瞧瞧你。哎呦，楠楠，祖母，你看看你，饭也不多吃一口，穿的还是这么单薄。外头就要下雪了，还整日在外头吹风乱跑。哎呦，姑爷，你也真是的，就由着你的性子这么胡来，一年到头没一日消停。知道了，祖母，今后我一定会好好照顾惜雾的。这才像个样子。这可是我的宝贝女儿啊，我从小疼到大，你对她可要好好照顾，千万别让她吃一点苦啊。知道了，叶将军。我娶了惜雾，今后一定会将她视若至宝，不会叫她受一日委屈。这才像话吧？不是我，你说说你呀，整日这么虎着脸吓唬姑爷，逗他呢。你来，你们两个快进来吃饭。来，来，走，来吃饭。你究竟想要做什么？
在这个夜府，没有邪蛊，没有魔神，我只是你的夫婿，你觉得如何？这便是你心中的般若浮生。怎么？你不喜欢吗？你是魔神，又怎会眷恋这世俗圆满？你并非巫，又怎会知道魔神喜欢怎样的？是世间至纯至美之物。身心意谓之三家，三家相见者，单成也。虚其心，则神与性合；静其身，则精与情济；意大定，则三元混一。那么今夜，我该同你告别。
我知道，接下来我要做的事，对你残忍至极。可是素素，你不要怪我。待这一切结束之后，至少还有灵珠中的浮生一梦，可以留给你，来做个纪念。天要亮了，还有时间做些无用的事。谭台烬，别跑！你为何到这里来？你是来带我回魔域的吗？为何流泪？我只是突然想到，从我第一次见到你，到离开圣国，竟然都是冬天。这个回忆结界里也只有冬天，好可惜啊！玉灵仙子，没时间让你悲春伤秋了。走吧，大婚的时辰就快要到了。诸位，既然谭台信如此猖狂，要在结婚之日大开魔门，那我们便不能浪费这个机会。不知诸位可有听说过兴伐之阵？可是万年前天柱之战，诸神合力重创魔神的那个阵法。可这阵法早已失传了呀！此阵只在万年前神魔大战中用过一次。那宫野掌门是如何得到的呢？对啊，宫野掌门。诸位不要忘了，我衡阳宗乃是仙门第一宗派，有此秘诀不足为奇。当年12神明陨落才开启兴。殊死与魔神一战。
黎苏苏，拿起你的酒杯。你们妖魔也要累酒已经天地吗？不，这一杯敬世上所有的罪业。这一杯敬所有的死亡。的确值得一敬。这最后一杯合卺酒，敬你我永无分离。玉灵仙子，今日是你我大喜之日，你可有什么不满吗？待在这暗无天日的鬼地方，我难道要欣喜若狂吗？这倒是无疏忽了。长泽山地势高峻，而这魔宫幽暗深晦，玉灵仙子的确会住不惯。不过，这也简单。是时候让这魔宫回到从前的样子了。哼。当吾成为魔神的那一刻，万般因缘皆呈现在眼前，我才明白，原来是非善恶皆为业因。只要世间罪业不止，魔神便永不消亡。只有同悲道开，举世皆浊，众生才能真正回到同一归处。那是什么？是魔宫，魔宫升起来了！大家加快速度！是。夫人，吾送给你的这份大礼，你可还满意啊？看来四周三界的确是魔神的天下了。
重宇，黎苏苏，你应该知道，以你现在的灵力修为，伤不了本尊分毫。我虽奈何不了你，重宇却是神器，尚有神力蕴藏其中。你要烧尽重宇，释出神力。是啊，他陪了我很多年，待神力燃尽，便要告别。真是舍得啊！左右以后也用不上。魔神在天上，那红光是什么？是舍身大阵，小师妹打开了舍身大阵。舍身大阵，你认得？黎苏苏，比起成为我的妻子，你宁愿去死吗？不，如果可以，我要带你一起死。顾月师兄，怎么办？黎苏苏已困住魔神，正敌我等开阵。苏苏她躲不掉的。今日各派孤注一掷，不惜一切代价，为的是除魔，不是为了救黎苏苏。好，好一个带我去死！黎苏苏，你确实应该恨我，但你更应该恨你自己。若你能够早一些醒悟，情爱于我不过虚妄，四周三界何以会变成如今这个样子？是啊，剑门各派，是我太傻，听我号令，列阵。是我妄图将你带入光明，才给三界带来这样沉重的黑暗。如今我也只有亡羊补牢，拼死一试。即便是你开了舍身大阵，也杀不了我。不管你做什么，都只是徒劳。7年12神舍身，虽未能一举诛杀魔神，却将其重创，才有了后来战神诛魔，澄清三界。我是衡阳宗的弟子，是曲玄子的女儿，舍身诛魔是应尽之责。我今日就算身死，日后也自有仙道同门，会前赴后继，直到杀掉你。谭太姐，永别了。去，阻止他们！护阵！看来都开始了。拜托，快点儿！黎苏苏，你的仙道同门都来了，
既然你执意如此，那么吾便送你们一起为同妃道殉葬。黎苏苏，过来吧，与吾一同见证仙门的灭亡。师兄，各门派都准备好了。谭太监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。兴伐之阵，看来你的仙门同道已经准备放弃你了。只要能诛灭魔神，别足足求人得人。这兴法之中是9981道天雷，即便是无以魔神之躯，也很难全身而退。舍你一个，换我重伤，你的仙门可真是散了精力。可你却还在为了他们枉付出，想要与我同归于尽。这心法击中痛得很，我可不想忍受。既然你一心求死，就替我受这一遭吧。太监，黎苏苏，再见了。这9981道天雷，是你应得的报应。就好好受着，当做是你对我的补偿。什么？谭太监好了？怎么办啊？公爷掌门，谭台烬。东野掌门，如今开起阵来还真是不拘小节，不念旧情。就连苏苏，你竟也下得了手？只要能除掉你，苏苏也算死得其所。
来的小子？我们乃萧阳宗弟子，赵幽真人坐下。宫野继吾，以你之力，不该有这般能耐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所做的一切，只为能杀了你。宫野继吾，你竟然使用净水吸取同门之力，如今你已面目全非，可还知道自己究竟是谁？那又如何？只要能诛杀你，借他们一点力量，又有何妨？一旦入魔，就彻底无法挽救了。宫野继吾，收手吧！宫野继吾，你走火入魔了！你也是这样对我的，宫野继吾，你不该是这个样子，暴力、无助、面目扭曲。我曾经对你所用的种种，全还给你。宫野继吾，别再堕魔了！继吾，别让邪念控制了你。
恨我到底吧。太监，你想做什么？屠神母，到最后一刻，怎可束手就擒？对，我等仙门绵延万年，今日荒渊之上，有死无退。对，飞剑之阵。的确该做个两断。这是万年之前，还是万年之后？若是诸神之战前，为何已有了天池之水？若是诸神之战后，为何天柱还在？我从来不知，心中还有这样一方天地。因为只有当你看到它的时候，它才存在。母亲，我们等了你太久，太久了。李素素，跟我走。
这是哪里？不知道。不过这里是最后一片还没有被铜杯道吞噬的地方。很快就会没有了。澹台烬，这里之所以还没有被吞噬，是因为它是这世上离铜杯道最远的地方，离魔宫、离杀戮、离流血的魔域最远的地方。李素素，你想要说什么？所以，在这最后一刻，我们还有时间聊聊天。李素素，方才你已看破无情道，飞升成神，如今，你是这世间唯一的神明，也是唯一可以杀死魔神的人。你竟还有闲暇在此与我聊天？所以，这就是你想要的。让我杀了你。你猜到了。是啊，澹台烬，所以你也不必带着这个虚假的躯壳了。方才看破无情道的那一瞬间，我看到了这世间每一个角落，听到了天地间所有的声音，我感知这世上的一切，包括你的心。你吸取了魔神的力量，却从未被他控制。可你还是选择用魔神的姿态出现在我面前。你逼我断绝情欲，渡劫涅槃。你想看着我，然后结束这一切。
为何带我来这里？就是想带你来看看这里的风景。这世界看上去可真小，可惜，这样的风景，只有你我才能看到。是啊，你看，这山峦如豆，河川如线，哪怕是铜碑道，看上去也只是一小块污渍而已。所有的人，微小的已不可见了。这便是神明眼中所见。置身其中的凡人们，他们耗尽一生，也无法看到这样的景色，所以永远也无法看破，永远也无法解脱。很多话想对你说。
苏苏，放手吧。不，就这一次，让我抱紧你。这世上没有了魔神，也就不需要生命了。好。快看，红背岛消失了！红背岛，对不起，西西。我又要骗你一次。苏苏，这次是真的不负相欠的。快看啊，那东西消失了！这个，红背岛消失了！快看，红背岛消失了！这里是景国王陵。给你个机会，选一个自己喜欢的地方，看一看将来想要被埋在哪儿。
你少得意了，谁说要跟你过一辈子？我问你，你喜欢我吗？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肯定喜欢你啊！不，我要的不是夫妻恩情，我只要你真心的喜欢我。谭台烬，你要走了吗？是啊，我要走了。好吧，那我就在这里等你回来。你要早点回来哦。好，我很快就回来。谭台烬，你不要闹。你不是魔神，不是杀人凶手，也不是带来灾祸的怪物。你叫谭台烬，是我最喜欢的人。也许我喜欢的人是你。我之所以心中生出喜欢，是因为那人是你，不是其他人。即便是一直待在红儿镇，我也会陪你一起看尽这世间的山川原来，日暮清晨，任何风景都比不过能生生世世和你在一起。
谭太岁，你又骗我！让我太太镜引为子天地公主，身怀巨名。 这世界终于太平了，人、神、魔可以和平相处。季泽神君，现在我终于明白了。娘亲，娘亲，快来呀！这人间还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呀？还有一个地方很好看。阿娘，阿娘，你快看，这水里好多小鱼。这漠河之水川流不息，好像一直在变化，又好像从未变过。我在想，当爱已消亡，恨已消亡，肉身消亡的那一天，要如何证明这些爱恨是真的存在过？我们之间的故事，将来也会为人知晓吗？阿娘，阿娘，这是什么地方呀？这条河呀，叫漠河。从前，它的两岸是圣国和景国。再从前啊，这条河里住了好多小河蚌，在河底深处还有一个河蚌公主。那后来呢？河蚌公主长成什么样？后来有一天，河蚌公主在河边看到了战神所向披靡的英姿。哇，战神，同我爹爹一样厉害吗？是啊，跟你爹爹一样，果敢、坚毅，心怀苍生。